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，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。龚俊当导游在全网火了，陈赫的话终于有人信了，把花勺导游卷成了一个新高度，真诚、善良、负责，这样的龚俊该火了。以往节目选导游还的导演苦口婆心的劝，都知道这活费力不讨好，当好了无功，当不好有过，所以都躲着。唯有龚俊是首个自己上赶着报名为大家服务的，理由很简单，因为他认为自己是团队里唯二的男生，年龄又比弟弟张晚意要大，所以理应站出来承担起这份责任。情绪稳定，所有问题都是自己扛着，坚决不给姐姐弟弟妹妹们传递任何焦虑，既能抗压，还能照顾到每个人的情绪，从不要求团队成员必须的按照自己的计划跟进，尊重、理解每个人的决定。他当导游的通情达理让全员赞不口，大家庆幸有他当导游，是真的省心，因为什么难题都不用自己操心，他都会考虑到。陈数姐生病，那英心急如焚，给群里所有成员发消息，而第一个赶到的却是龚俊。满眼焦急的他，比陈数自己都还担心自己的身体。无他，因为他是导游，他得为全员负责。龚俊的导游之所以能火遍全网，能被花少的忠实观众称为7季以来最好导游，并不是纯粹因为他工作能力强，而是因为他负责任、有同理心。他善于换位思考，懂得站在每位成员的角度去看待问题，了解到每位成员的难处并解决问题。为什么以往几季的导游都做得不成功，全是槽点？就是因为他们不具备这种换位思考的能力，老是用自己导游的视角去看待成员之间的问题，最后导致的就是一盘散沙，越来越不和谐。当然，找到一群合拍的旅游搭子也很重要，毕竟要让他们支持自己导游的工作。龚俊导游能做得这么好，背后少不了这一群支持自己的姐姐、弟弟和妹妹。对比上一季，开场就对荣梓杉当导游表示质疑的陈好，成员与成员之间又怎么能够和谐了？导游又怎么能够当得好呢？而龚俊用自己的真诚付出，换来了全员的感恩与支持，这就比上一季赢在了起跑线。在节目里，龚俊的导游几乎是24小时待机的。凌晨6点，刚睡下的他又被陈数叫了起来，因为他们房间漏水了。龚俊没有表现得不耐烦，依旧情绪稳定，赶忙起身去帮忙处理问题，怕打扰到弟弟张晚意休息，还让他继续睡，他自己去处理就行了。张晚意自然不可能独善其身，赶忙也起身和大哥一起去解决姐姐们的难题。这边已经漏成水帘洞了，龚俊内心是有点自责的，因为给姐姐们带来了不好的体验，他觉得是自己导游有些失职了，赶忙去联系前台，让他赶快找人来处理。就算自己很累了，晚餐也依旧坚持要为大家做饭，因为酒店是不提供食宿的。这就不得不对比一下上一季的这位导游了。当得知酒店不提供3餐，没有任何心理负担的劝大家吃泡面，这么一对比才知道什么叫差距。真诚、善良、负责，还会做饭，这样的导游怎么能不被大家喜爱？张晚意对龚俊更是崇拜到了极点，李沁对他的厨艺也是夸赞有。不到一会，一顿丰盛的火锅冒菜就被端上了桌，大家围在一起吃饭，热热闹闹，
画面温馨和谐。一旁的那英因为肠胃炎，只能在一旁看着，但是心里却是暖的，因为龚俊给她单独准备了清淡一些的食物。导演更是偏爱龚俊这个导游，认为他做的非常的出色合格。节目录了4期，全员没有因为行李超重给节目组增加额外的开支。这对于导演来说，怎么可能不喜欢了？因为大家给他省钱了啊！嘉宾的行李超重是要节目组出这个钱的，所以导演直接大气的表示，把行李没超重的钱按照每件行李1000元奖励给他们。这是花少这么多季从未出现过的情况。对比上一季行李超重，还没出发就让节目组倒贴1800，且每次飞到下一站都会行李超重的情况，导演对待嘉宾的态度也是截然不同的。可见节目组其实也想遇到这种自觉的嘉宾，自然在补贴上就会显得大方很多。选下一站导游，导演直接把这个权利给了龚俊，可见对他的欣赏程度。龚俊没有随便指定一个人，而是从全员实际情况出发选择导游，挨个的去询问了每个人的意见。那英和妹妹不愿意当，觉得无法胜任，毕竟下一站旅游点是埃及，需要很好的外语能力和体力。马思纯和陈数也表示不能胜任。龚俊其实是心里早就有了人选，只是怕大家当中有人想当导游，所以询问一下意见，相当于是照顾到了全员的心情。最后选择了张晚意担任，理由也很简单，他和弟弟是住在一个房间的，几乎形影不离，他可以全力的帮助弟弟。等于说，就算弟弟做得不好，他也会帮着他兜底。这样负责任的人娱乐圈少有。最后大家得知还是龚俊和张晚意时，全员欢呼。此刻足以证明龚俊这个导游在大家心中的分量。而陈赫在另一档节目对龚俊的评价也终于有人信了。他说，龚俊是一个非常善良单纯的人，在娱乐圈太少见，也太珍贵了，希望他永远保持初心。是的，龚俊的确是真诚善良，而也正是因为这份真诚与善良被大家喜爱与认可。娱乐圈从来不缺偶像，缺的是红了以后还能保持初心的人。